突如其来的大雨来袭，路旁民众凌晨落汤鸡。中秋假期最后一天，好天气跟着收假。除了首波东北季风报道让北部气温些微下降外，东南海面的青苔小犬目前距离鹅銮鼻约950公里，往西北朝着台湾行进。在2号之前，因为它都是慢慢在往北偏的一个状况，这个北偏的，就是我刚刚所说是取决于太平洋高压东退所造成。4号之后呢，慢慢的有往西的分量去移动，所以它北偏如果越明显，对台湾影响就越大。这部分可能在明天可能大致上结果就底定了。秋台小犬会不会登陆，关键在周一前往北偏了多少。和上午相比，各国预测路径在往北修。根据气象署最新预报，台风中心可能触碰到南部地区，暴风圈将横扫南台湾，最快下周2发布海警，也不排除同天发布陆上警报。周3、周4最接近，周5逐渐远离，不会影响到国庆连假。而随着台风靠近，不止东部要留意长浪，就连西部沿海风力也会很强。台湾海峡侧，因为它自己是有点近似喇叭口的一个地形台风的风场在从那边经过的时候，因为它的地形有在逐渐的缩减，所以造成在这边的风速会稍微比较强劲，这就是我们所谓的峡管效应。小犬快速长大中，气象署预估周日晚间到周一上午就可能转为中台，路径虽然还不确定，但全台都得严加戒备。民视新闻陈然、李一涵 SNG 小组台北报道。